9月30日是李小璐的生日，充气狂魔贾乃亮也是发文为妻子庆生，老婆我的最爱，生日快乐，20岁了，活得像18似的，并配上了李小璐的美照，照片里李小璐红唇艳丽，女王范十足，这家庭地位也是立见分晓，围观网友们纷纷送上祝福，生日快乐呀小璐，小璐生日快乐，亮三岁也要每天都开心快乐，永远幸福哦，祝贾乃亮李小璐一起过生日，幸福一生。也有网友调侃贾乃亮，你能娶到李小璐真的是上辈子拯救了全世界。不过网友们也是意外发现了一名李小璐的中国好室友，居然是景甜同学。大甜甜晒出一组与李小璐的合照，并配文：亲爱的舍友，人生赢家，仙女路，喇嘛路，嘻哈路，有缘在同一屋檐下认识如此可爱的你，祝你生日快乐，永远幸福健康，美丽永久，么么哒。大甜甜贴心晒出八张照片，优良人一起卖萌搞怪的照片，也不忘附上李小璐、贾乃亮、甜心一家人幸福的写真，还有李小璐的时尚街拍照，各种画风相当全面。相比之下，贾乃亮只配上一张图，是不是气场上就输了一截呀？这样的好室友，快给我来一打！这不，李小璐也是特地回复了大甜甜，称谢谢我亲爱的舍友，看着你给我发的祝福，和你一起睡觉、一起化妆的感觉好开心。努力的甜甜，爱你么么哒。真想看两位女神一起化妆、一起睡觉的画面啊！八分宝综合整理。